你好，这个是 Flexible Love， 它是一个可以伸缩的情人椅，它可以是一个人坐，也可以4个人坐，也可以8个人坐。 也可以10个人坐，除了很多人坐之外，还可以有很多的造型 ：S 型、U 型，最后还有一个圆形。这就是 Flexible Love。